小欧是孟买大毒枭的儿子，毒枭坐牢后，帮派事务和小欧的安全都交给了二当家。对于小欧来说，父亲不在身边，让他有了放飞自我的机会。等到夜晚，二当家离开后，小欧就偷偷溜到酒吧和几个同学会合。然而，他的贪玩却招来了杀身之祸。同学把他带到酒吧外的偏僻处，怂恿他吸食掺了大麻的香烟。不料，两名警察突然出现在他们面前。警察嘴上说着没事，却冷不丁开枪毙了小欧的同学。抽烟当然没这么大罪，绑走小欧的是孟加拉打卡市的大毒枭，此人与小欧的父亲有过节，主要目的也不是赎金，而是想借此机会让死对头颜面扫地。小欧的父亲自然不会任由对方羞辱，于是责令二当家务必把小欧救回来，否则就让二当家的儿子抵命。对方与当地的军方相互勾结，势力庞大，深入虎穴前去救人谈何容易。不过二当家知道有个人专门接这种棘手的活，但由于毒品控制局冻结了小欧父亲的资金，如今根本付不起这个人的高昂酬金。于是二当家便想出了一个冒险的办法。二当家口中的厉害人物正是黑市雇佣兵泰勒。泰勒因为心理创伤隐居在山林，过着颓废的生活，没事就喝喝酒跳跳水，在水底沉思一会儿，而且只接酬金高又极其危险的任务。女队长接到小欧父亲的雇佣请求后，便找到泰勒说明了任务情况。不出所料，泰勒语气轻松接下了这个无比困难的任务。营救小组的计划粗暴又直接，由泰勒扮成交付赎金的人直到黄龙实施营救。由于达卡整个城市都被河流包围着，得手后泰勒需要带着小欧赶去接应地点坐船离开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泰勒与绑匪取得联系，对方给他戴上头套，把他带到一处民房内。泰勒确认了小欧还活着之后，便有两名绑匪押着去拿钱。下楼的过程中，营救小组的狙击手射杀了一名绑匪，泰勒快速出手，在让了一双眼的情况下解决了另一名绑匪。接着泰勒提枪返回楼上，杀了众绑匪一个措手不及。楼下绑匪的同伙听到枪声准备上楼支援，都被狙击手逐个击毙。屋内泰勒勇猛至极，以一敌众将绑匪全部干掉，然后救下小欧，让小欧躲进后备箱。来到安全地点后，他穿戴好装备，拍了一段营救成功的视频发给队长。接下来他们需要穿过树林去往接应的船上，负责接应的队友已经就位。与此同时，达卡的毒枭得知小欧被救走十分恼火，便让上校下令封锁全市，同时派人在河面上进行搜索。队长带领的后援小组把视频证据发给小欧父亲的人，限对方七分钟内把剩下的酬金转过来。眼看泰勒马上就到接应船附近了，酬金却迟迟不到账。队长意识到被耍了，便呼叫船上的队友。然而为时已晚，接应人员已遭到潜伏的杀手暗杀。队长没有收到队友回应，急忙通知泰勒情况有变。岸上的狙击手闻讯准备去船上查看队友情况，不料刚一起身就被杀手击中身亡。而这时有两艘警船已经发现了船只，目前情况下泰勒是不能再继续前行了。后援小组通过卫星监测发现树林里还有人正在逼近泰勒的位置，这时杀手不小心弄出动静让泰勒有所察觉，于是只好暂停了追击的脚步。泰勒趁机带着小欧原路返回，杀手揭开面罩，没想到竟是二当家，让人来卖命还不给尾款，哪有这种好事。泰勒威胁小欧必须跟他一起跑，否则现在就得死。说完扔出一个手雷做掩护，快速跑到车子旁开车逃离。但没走出多远，他们就被警车拦住，泰勒只能快速倒车寻找其他逃生之路。后面的二当家抢下一辆警车继续追击，中途小欧想要跳车去找二当家，泰勒却表示他怀疑二当家可能跟劫持小欧的人是一伙的。小欧一时间无法分辨谁是敌谁是友，便只好听从了泰勒的话。这时前方道路上出现大批军警，泰勒再次急速倒车另寻他路，正好撞停了二当家的车子。这里我插一句，加上刚才的飙车戏和接下来的楼内格斗，是一段高达十多分钟的长镜头。泰勒领着小欧在狭窄的楼道里将追兵依次击杀，摄影机位配合人物动作，像是在游戏里开了挂一般酣畅淋漓。随后二人下楼时与二当家短兵相接，搏斗中泰勒和二当家双双摔了下去，两位硬汉不顾伤痛迅速起身继续搏命，还有着急赶路的靓仔从容穿插。正当泰勒占据优势一波三连击把二当家踹倒之时，意外发生了。二当家准备去查看泰勒是死是活，却听到了小欧的求救声，他循声而去，只见小欧已被军警抓住。二当家跟玩一样射杀军警救下了小欧，还没来得及开心，来者自然是钢筋铁骨的泰勒。
当地军警依然在后紧追不舍。经过天桥时，泰勒和小欧跳下车，避开了直升机的视线。而二当家也没有死，他拿走一名军警的对讲机，以方便掌握追捕情况。上校这边没有在起火现场见到尸体，他通过桥下面发现了血迹，断定泰勒和小欧还活着。傍晚时分，泰勒和小欧终于有机会歇歇脚，躲进一家机械厂包扎伤口。这时队长打了电话，他们已经查明二当家的确是小欧父亲的人，而且曾是特种部队的，难怪不好对付。尾款没到账，任务告吹，队长让泰勒丢下小欧，他会派直升机在达卡市边界接应泰勒。但泰勒心中似乎有某种执念，并没有想要丢下小欧的念头。与此同时，二当家在一家小旅馆清洗完伤口后，给妻子打去电话交代道，如果接下来12小时内没有他的消息，就带上儿子离开得越远越好。二当家对妻儿表达了深深的爱意和不舍之后，做好了赴死的准备。这边泰勒很快接到电话，接应他的直升机已经在路上了，他随即叫醒小欧出发。不料他刚找到车子，有辆摩托车拦住去路，并朝着他们开枪扫射。泰勒略施小计，就把摩托车撂翻在地。可紧接着又过来几个拿着枪的半大小子，他们都是为毒枭做事的。泰勒熟练的封烟出击，不费吹灰之力迅速摆平。不过他并没有对这些孩子下死手，只是将对方打昏了过去。可同时他也错过了离开的最佳时机，被巡查的直升机发现动静。情急之下，泰勒和小欧只好躲进了巨臭无比的下水道。随后泰勒让队长联系了在当地生活的一位老队友，他曾救过这位以金盆洗手的老队友一命。对方果然没让他失望，很快就赶来接应，把他们安顿在了一处住宅里。老队友告诉泰勒，现在所有出城的桥都设了路障，只能先躲几天，然后再想办法出城。在这难得的放松时刻，小欧表达了对于泰勒之勇敢的敬佩。泰勒也罕见地说起了过去，他的儿子在6岁时因恶性肿瘤去世，妻子也离开了他。在儿子生病期间，他不敢面对将会失去儿子的现实，自愿去了阿富汗战场，最终没能看到儿子最后一眼。原来泰勒不断接受高度危险的任务，是想借此来麻醉自己。小欧很理解泰勒选择逃避的原因，跟泰勒分享了一句他在书中看过的话，掉进河里不会淹死，试图沉没在河里才会。夜里老队友办事回来找泰勒叙旧，随后却突然话题一转，说就算泰勒把小欧送回了家，小欧那尚在监狱里的父亲也根本不能保护小欧，如果小欧再次落入当地毒枭手里，肯定会慢慢将他折磨致死以解心头之恨，与其这样，不如现在就给小欧一个痛快。泰勒越听越不对劲，原来老队友已经和当地毒枭达成协议，只要他们交出小欧，就可以拿到1000万赏金，咱们一起杀人受钱多好，雇佣军干的不就是这个买卖吗？这下没得谈了，昔日好友大打出手，泰勒有伤在身，很快落入下风。危急时刻多亏小欧开枪解围，一路枪林弹雨跌跌撞撞走来，泰勒已经和小欧建立起了亦父亦友的感情，他下定决心无论如何也要把小欧安全送回家。随后他联系了二当家，此时他们必须联手才能获得一线生机，在没有酬金的情况下，泰勒还愿意营救小欧。二当家顿感幸福来得太突然，同时吐露实情是不得已才会出此下策，想从泰勒手里抢人。两位猛男迅速商量出计划，泰勒负责引开道路上的军警，二当家负责带小欧过桥去接应点。随后泰勒来到一栋楼房的顶楼，占据有利射击位置，掩护着二当家和小欧冲过了封锁线。敌方向泰勒方向发射了火箭炮，并派人上楼进行围剿。队长这边也正赶来接应泰勒。二当家和小欧乔装后混在小欧过桥的人群里，想趁乱蒙混过关，但盘查人员非常仔细，二当家只能从宽大的袍子里掏出武器，与对方展开了正面攻击。上校看到后便又派出两队人马前去支援，泰勒也没闲着，一路攻击向桥头靠近。二当家看到军警的直升机后，让小欧躲进一辆巴士车里，自己以身为饵吸引注意力，被追得满街跑。这时后援小队赶到了桥的另一边，队长用火箭筒击毁了军警的直升机。与此同时，泰勒也终于突出重围来到了桥头。小欧发现有军警向他这边搜索过来，便离开巴士，在一辆辆车子的掩护下躲避追捕，并慢慢来到了大桥的中段。可这时二当家却被因在远处的上校狙杀，接应的飞机也遭到上校的攻击，只好先绕开重新等待时机。很快上校的狙击枪又瞄准了泰勒，好在只是射中了肩膀，而正在搜寻狙击手的队长借此机会找出了上校的位置，一枪爆头。小欧看到伤痕累累的泰勒，悲伤不已。泰勒让小欧用尽全力跑向直升机方向。队长接应到小欧后，泰勒转身扫清了后方敌军，
可就在他往桥头方向走去时，却被之前他放走的一个孩子射中了颈部。泰勒挣扎着来到桥边，坠入河底。八个月后，队长暗杀了达卡的大毒枭，为泰勒报了仇。小欧似乎仍未走出泰勒因他而死的阴影，他跳进水里，沉入水底。等他再游出水面时，远处站着一个很像泰勒的身影，或许是小欧的幻觉，或许还有续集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不要忘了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